松帅哥，能加个微信吗？不加。无语子，我其实也没多想加你微信。你不会真觉得自己长得很帅吧？可是雪闭紧双眼，看不见你承诺的谎言。这么加一个？你话很多哎。话多。无语了，家人们，等公交竟然遇到一个下头男，一直在旁边也不知道想干嘛。对了，你在干嘛呢？在等没人。原来是在害羞啊。你扫我还是我扫你？乌云大爷，你好，哦，你之前选的那个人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在等人。就不能帮个忙吗？一声就没懂不懂啊？到手了，开车。Sorry， 打扰你们工作啦。哦，对了，包包里有我要的资料，可以给我一下吗？小哥，你们还给我！我的本资料，老板会对我失望的。这就是我今天没交资料，而且迟到了7个小时的原因。你回去吧。进来吧。好，散会。静静和杨迪佳留一下，和我跟客户一起吃饭。我为什么要去啊？出那么大事，你不该进个酒赔礼道歉啊？演戏一下，杨迪佳。嗯。哦，蔡大爷，你还长脸了是吧？多了多少次，客户是我们的衣食父母，不管他们怎么样，我们都要文明礼貌的交流。知道了，宋总，敬你一杯。你什么身份给我倒酒啊？我来。猪肉不胜酒力，大可一步有唐犬共饮之。我是庞犬。